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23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苏眉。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国内疫情。今日国内增加23例本土，加1个带病入境，还佫有2个人是不幸染病过身。也若是今仔日大家上该关心的消息，就是指挥中心宣布讲，对后礼拜二7月27开始到8月初9，疫情的警戒降到第2级。除了食物件，出外也是爱挂嘴罨做好实验者。也若是自费人数，室内上济50个人，室外700个人。国内新冠本土疫情8月23新增加23例本土病例，个案分布是以新北市13例上济，过来是台北市甲桃园市是4例，宜兰县甲高雄市有1例，而且新增加2个死亡的个案。个案数在不明感染源的部分，那仍然是低于10例，这已经持续1个礼拜。好，那所以整体降级的方向不变。另外，指挥中心嘛公布上新病毒基因定序的结果，为7月17到22带病入境的个案当中，有验出6例为着 Delta 印度变种病毒，是为缅甸甲印尼等的国家来的；另外1例是伽马巴西变种病毒 P1，是为阿根廷转机入境的。累计国内去为着印度变种病毒的已经有35例，本土病例大部分拢是为着英国变种病毒。Delta 的变异株累计是有35例，其中23例是境外，12例是本土。本土的部分都是跟这个屏东的群聚有关系。那另外有2例的这个巴西变异株的案例。因为本土疫情有较稳定，指挥中心宣布为7月27到8月初9，防疫警戒调降做第2级，而且会看疫情的变化，随时做检讨甲调整。我们是缓步降。我们是降了级，但整体的管制我们是缓步。目前来讲，我还讲以国外的疫情来讲，我们真的是没有大意的本钱了哈。但是都表示，防疫警戒降级了后，防疫指引甲通案性原则无变，除了食物件以外，出门全程拢爱挂嘴罨，而且落实实验者的登记，保持社交距离，严格场所甲公共场所爱做人阵的管控。室内空间人甲人至少爱隔1米5，也若室外是爱隔1米。室内活动的人数限制50个人以下，室外是100个人以下。也若伫咧餐厅内底食物件的规定，是以未开放的规定来办理。有开放食喜酒甲公祭，毋过若食喜酒一个室内的空间是以50个人为限制，室外是袂当超过100个人，而且袂当一道去敬酒。那我们建议那统一就在座位上或者在台上统一的来敬酒。也若休闲娱乐场所，亲像歌厅、舞厅、夜总会、酒家、酒吧、MTV、KTV、游艺场所等等，甲社区大学实体课程、读册中心、修水池等等，是依次无开放。我们在没有办法开全程佩戴口罩的学育活动，原则不开放。根据指挥中心的统计，目前国内有注新冠疫苗的民众累计有605万9000多人次，注射率是24.94%，注射数量人口比是25.8%，而且新增加4例注疫苗了后死亡的案件，其中 AZ 有3例，莫德纳有1例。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湘北，新北市宣布对7月27开始慢慢放零限制，幼儿甲儿童的照顾服务带条件开放。台北市嘛宣布讲，动物园等等的场馆8月初1开始开放。也若是针对中央开放餐厅限制政策，湘北市的市长是决定讲暂时无要开放。另外，台北进前较近的行站影城员工，规家口遐4个人拢已经围着啊，有1个个案是佫捌直接出入捷运甲市场。新北疫情要清零，好亲像也无法度。23新北市增加本土病例全台上济，市长侯友宜分析感染源，除了7例是居家隔离阴转阳，增加6个感染源也清楚。台北市是增加4例，同时公布3名确诊者行踪。15569是点关15585是1名家庭主妇，常常坐北捷往返树林站甲菜鸟站出入市场大卖场银行。15597是1名业务，常常坐火车往返艋舺甲内地。15569甲15585拢是进前确诊的行站员工的家属。1585是之前有一位大家知道金站影城员工的母亲，那他们一家4口全部确诊。那这妈妈是家管，所以她其实是有非常多的公共场所的足迹。姐姐是一个烘焙坊的员工。
中央宣布降级，新北市决定7月27开始展开楼梯式解封。第一波针对0岁到6岁幼儿照护甲儿童课后照顾有条件开放，实施人员健康管理，无主疫苗要有阴性证明，幼儿接送无入园。专用的车由19人降至10人，若出现确诊个案，停课14天。伫餐厅内底食物件，新北市有共识也是无开放。从户外、室内严格落实管制人数，再加上脱口罩的行为，所以饮食的营业场所，我目前不开放饮食内用，包括超商、卖场内用区以及婚宴都不开放。今天中午我跟侯市长两个讨论一下这个群聚吃饭还是摆最后就按我们在中央的这个规定之下，除了群聚吃饭这一项，我们再等一个礼拜看看。我们这个礼拜就其他项目先结。台北市7月27开始开放选手训练，按过分时段甲人数限制。8月7日开始，动物园、图书馆、儿童新乐园、天文科教馆也重新对外开放，公园凉亭也开放。按过为防疫考虑，体健设施依然是暂停使用。记者综合报道。警界工作二级了后，台铁甲高铁的车顶犹原别当食物件。也若是想要出门，行咧，一团上济是会当坐50个人，而且游览车爱人为多，等于一台车上济会当坐20个人尔。都有业者表示讲，这款成本差不多爱阁加3成。防疫警戒特别降级，海墘仔的水线甲海沙坡啊，为后礼拜开始开放民众挂喙暗会当入去。封闭型的国家风景区甲观光游乐园，人阵的管制嘛会放零，限制人数为即卖4成增加到5成。也若旅行业的部分，开放50个人过来组团，坐车爱人为坐，车顶的麦克限制导览专用，若使用了后，就要随做消毒。另外，敢会当团体做伙入去餐厅内底食饭，都要配合地方政府的规定。旅游业者表示，若是60人为坐，一只游览车敢会当载20个旅客，安排景点若是伫室内，就要甲其他的团客分开安排。目前还阁伫咧考虑爱安怎处理。人数如果有超过20个人，在40个人以内的这个 range 的部分，超过20个人、21个人，那我可能又要再多开一部游览车，所有的成本一定会往上提高。旅游成本可能跟以前不太一样所以大概我自己在预估，应该都会有至少3成的涨幅。另外，伫咧台铁甲高铁的部分，也是依次车厢内底禁止食物件，敢若会当伫咧车站内底，部分有开放伫咧内底食的店头食饭。也若载客量嘛有限制，是总座位的7成。目前高铁甲台铁是敢若开放坐票，无卖客票。1号列车可以由旅客使用电子票证及定期票来乘车，符合普悠玛观光列车及团体列车是除外的。旅客量会逐步上升，那但是如果第一线的人员没有足够的防护力的话，未来非常难保旅客还有我们第一线同仁的安全。另外，学赛车的驾驶训练班开放一个教练会当指导2个学生实际操作的教学。也若室内学科的教学会当采用线顶上课，若是要上实体课程，人数袂当超过50个人。交通部表示，照指挥中心的防疫原则，虽然放定相关场所的防疫措施，不过后手拢会看疫情的发展，随时来做检讨。记者综合报道。除了聚会人数会当增加，指挥中心嘛宣布讲，餐厅、夜市啊、百货公司卖食区域，只要下防疫规定，拢会当现食。这些业者拢已经传好咧等啊。不过嘛是有一寡店头，亲像是顶呱呱甲麦当劳，因是决定讲，干那提供人客包走的服务。咱的观众朋友，若是按算要食外口，就要先了解相关的规定。区里隔板喷酒精消毒，作为叫做梅花座，所有服务人员也拢爱完成一剂的新冠疫苗注射。就连店内用的民众也必须都要有新冠疫苗注射证明，才当来消费。因应着指挥中心7月27了后，警戒降级，有餐饮业者超前部署，打造疫苗餐酒馆，要让顾客享受一个安心良好的用餐环境。这2个月下来，如果限制真的是蛮多的，我们还是希望我们能够超前部署，可以推出更多像这样子的疫苗餐厅，也可以就更有效的去应该说让创造出更安全的用餐环境。整个餐厅也承受了很大的经营的压力，所以能够适当的在安全无虞的情况之下解封，然后让大家可以到餐厅用餐，我相信对大家来讲，或者是对经营者来讲，都是一个好的消息。这届警戒降级了后，伫餐饮店内食规定，也是维持7月13未解封的规定，包括着爱隔板、社交距离，拢爱做到到。
超商卖场内容区也恢复开放，不过超商现在也是无开放范围。例如是婚礼，人客袂使换桌，新人也袂使达到敬酒，限制计减50人，户外100人。觉得说，他这样开放还不安全，那当然自己可以不用开。我们只是定的一些规范跟指引，要让大家想要做这个事情的时候有一定的范围，那也大家认为这样是一个达到基本的安全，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好让大家去做相关的一些开放的作为。不过连锁素食餐厅顶呱呱也是因为防疫优先，决定继续延长路边店内容禁令到8月初9。我们原则上的话，百货就会是配合各个百货配合政府的一个措施，然后我们会跟进这样子。那街边门市的话，就是我们统一都是不开放内用。而麦当劳是宣布伫维护顾客甲员工健康的前提下，包括着无共道的顾客保持1.5公尺以上，也是使用隔板；共道的人采用梅花座，也是使用隔板这防疫措施。餐厅当积极伫准备，所以禁内用政策会延长到8月初2，一定8月初3开始才同步开放店内食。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高雄增加一个本土病例，怀疑是去北部甲朋友食饭的时阵去画到的。而且因迄阵朋友目前已经有5个人确诊啊，而且这个个案要特别注意的是，已经做过2档有风险，不过即马毋但确诊，传染力也阁真强。来到高雄做营站消毒，高雄打破21天无病例，23新增加一个新冠肺炎确诊病例，按15624，确诊者是40岁男性医事人员，有北部活动史。7月10日上班甲朋友食饭，过程中访画到。这阵食饭的朋友4个人确诊阳性反应。连续的2天，7月16号、7月17号，那这群友人基本上，据我们的了解，包括个案本人，总共有5个人是确诊是阳性的情形，由北而南，导致我们这个高雄市这边15624感染的一个情形。按15624，因为朋友确诊了后出现症头，家己快筛发现的，不过已经做过2剂疫苗，也是防卫到。在接种疫苗之后呢，是的。仍有少数人会因传染，还是会得到确诊，但是在确诊之后呢，症状是轻微的，而且对家庭群聚有50%的保护力。这个个案伫高雄卡价相对单纯，无公布。市政府提醒7月19日起，坐过高铁1229车班，为台北到高雄民众爱注意家己身体健康，因为这个个案验出的 CT 值是13，传染力不加悬，也扩大酷烈接触的138人，目前快筛 PCR 拢是阴性。针对中央宣布27降级各行业管制措施，市政府考量到夜车餐厅店内食婚宴这场地有无共的防疫规范，决定应到24才统一说明。婚宴，那还有这个餐厅，还有卖场，还有夜市，这个规定相对来讲条件都不一样。那我们会把这个管制措施做好以后，就会宣布。市政府强调，降级也是爱甲喙掩挂好，保持社交距离。不过，亲像幼儿园这种无法度小朋友拢挂喙掩的情况下，会密集要求工作人员快筛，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7月27，全国都要降做2级的警戒，出外行带民众一定会变真多，传统市场就搁较毋免讲啊。也若是屏东有一寡市场，就按监视甲广播的系统，里长会当透过手机随时知影情形。若是伤过侪人，嘛会当随广播提醒，叫民众都爱注意。来到屏东市中央市场，实联制甲酒精消毒是上基本的。若无做，市仔口这支电眼拢翕起来，里长提出手机电眼的画面，毋但看会到，阁会当马上公布。平和里里长办公室公告，平和里里长办公室公告，高市长有咱的防控长，嘛是中告来做一个环境消毒。这是地方有线电视公司甲市公所合作，电眼甲广播系统直接甲手机连接，就算是里长人无伫现场，拢会当监视市仔口民众的状况。较好的讯息先互阮了解，会当掌控遮的出入的人口的迄个聚集度啊。人为这个出口流动伤侪的时阵，阮麦克风，阮就开手机来甲咱遮的人客，家先家提醒一下。潮州的中正市场同款有装这个新的防疫电眼，因为这平常时人车嘛袂少。咱来在车仔里走，爱保持安全距离，爱把气压做好。这样防疫效果比较好，然后可以保持那个社交距离。
对，可以知道人流的动向那样子。民众表示，新的监控系统嘛，当了解市场的治安甲交通，就算是后礼拜降级，要是爱管控市场人数，才会当做好防疫。记者陈嘉文为做屏东报道。来关心风台烟花上新的情形。烟花目前伫咧台北东平海面向北西行驶，伊的部分款已经慢慢进入东部海面啊，而且佫有愈加愈强的办势，差不多要到拜六的过昼才离开。虽然讲发陆上警报的几率是无介悬，不过中部以北要是会变大雨，亲像是新竹县的五指，对昨日到今已经落450毫米。怪兽清理落来大型树枝、小山鸟签连落来石头，新竹112关渡一片路苍苍，清理人员为早起7点就一直清理路面，亲像安尼路况，还佫有10外个所在要清理，佫因为落来石头深过大山鸟插顶并落山坎。另外，伫新竹县尖石乡嘉乐川附近，因为连日大水河造成土石散去，差不多2公尺直径的大石头连落来，弄害面体壁甲一台机车，好在无人伤亡。这2-3天烟花风台带来雨量真惊人，气象局表示，受外围环流影响，中部以北有低延时强降雨，而且雨势惊人。其中新竹县外坪5指位置伊饭店到即马，雨量已经450毫米；苗栗、凤美、桃园、石门，雨量拢超过300毫米。北环往拉拉山沿路拢是落落去的石头，或者是积水。桃园市政府针对开发生土石流红色警戒区域，光华部落甲复兴区二胜里强制撤离疏散，佮宣布复兴区23下晡3点到24时停止上班上课。根据上新的风台预报，烟花风台路径佮小可往东修正。按算礼拜5北转了后，会加速调向西北。虽然直接到台湾的可能性降低，不过外围环流依然会为中部以北、云林以南、南投甲花莲山区带来局部大雨。预估从现在这个时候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整体的北台湾地区，尤其是山区的部分，要留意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烟花风台按算礼拜6下晡、礼拜日向北离开台湾，北部风雨转好，不过因为转吹西南风，换做中南部开始落雨，尤其山区落雨较明显，可能会继续到下礼拜2、下礼拜3。另外，查帕卡风台已经减弱做热带性低气压，关岛北边海面，另外还有一个热带性低压，有机会加做今年第8号风台尼伯特，对台湾影响无大，会转向日本东方海面。记者综合报道。今年2月，缅甸因为政变爆发动乱，到今已经要满半年啊。国际特赦组织的台湾分会今仔日甲其他分会网络连线，要求东南亚的国家协会要爱采取行动，禁止武器的运输。立委洪新海嘛希望会当加强监控台湾的公股银行，伫咧缅甸敢有特殊的资金流动。缅甸自2月发生军事政变，军方用武力镇压，造成要1000人死亡，6700多人被军方掠走。伫政变将满半冬，嘛是加入东协24周年这天，国际特赦组织嘛串联分会，呼吁东协国家要出面采取行动。To address the situation in Myanmar. As a founding member of ASEAN, Malaysia bears the responsibility to show leadership when a crisis such as the coup. 进前，东协各国达成停止暴力、领导协助等各项国旗，已经满3个月。台湾立法院嘛伫4月通过缅甸国旗文，有立委就呼吁政府要有作为，嘛要避免有金流流向缅甸。企业跟台商的这个投资跟金流，我希望不要成为缅甸军方和这个对外金流的这些管道。金管单位、外交单位持续的在监督这件事情。金管会调查，伫缅甸的公股银行目前并无发现特殊金流，其他国营企业嘛无伫缅甸投资。另外，范群嘛表示，目前根据台湾版本的《Magnitsky 人权问责法》，后一个会期会送立法院，连接国际制裁维权统治者。记者伫港文调随采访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安怎？咱来看国地头的详细资料。
北部地区26度到31度。中部地区26度到32度。南部地区26度到33度。东部地区27度到33度。外岛地区26度到34度。新闻看线，请咱的观众朋友唔通转台，刷落去7点继续看第2台为您转播东京奥运的开幕典礼。感谢您收看今日的AM 新闻，晚安，再会。